妈妈的身材第一个都是。那里，看他来了哦，他越来越快，有没有？他越来越靠近你，这，好，然后他准备了。好快啊！好快哦，越来越快，看得到吗？对，他会点。好，开始喽。好，再加哦，然后妹妹有没有看到？那你慢下来一起看。波音的，好吗？华航的，好不好？我也不知道，他时间还没到啊。不是韩亚航的。他落地了，你看。看他停下来了。那你要不要去点多少房？好，那等着我们先回去啊。应该准备要上去，他在等那个上一架再离开。他已经离开了。不是，要等他安全脱离跑道。他现在在滑行道。哎，动了动了。那种的塑胶玩具，是塑胶，那那边是金属。你看他转去那边的妹妹，刚刚那一场，他转弯了，然后就开上。他要过来了，看。
他来了，在那个外面，就在外面呢。你看到吗？有吗？来了。美国啊！来，你看到了吗？都没有啊，有啊，来了，还要冲起来了，有没有？好跑，好跑，好来了来了，很好起来了，对不对？他出去了，他出去玩了，出去玩了。Oh my God! Wow!叫弟弟下看飞机。
间太大，他问题他中年，所以他会比较所以差不多应该，你如果这个时候没有大，那要怎么样？你要往后面退，让人家如果那排大，下面可以上，如果你会来，就像我现在工作上班的，就是说，对呀，他们都在讲说，哎，就是要调整。我本来那时候